原来是白友啦，我今天去聚聚啊，边跋边讲嘛上，所以你叫我上讲方面。你是咧讲什么呀？我咧叫我上讲。你是我的红腮，我当然是安尼甲你称呼。人听不来，这声音我都不爱听。啊，你若到我的房间来。我是云南的新娘啊！卖讲是云南的新娘，想到新娘我就忧愁，伤心无挽救。现在不明啊，为什么管理由？为什么管理由？我的情海将出鼻水飘。Oh!
Thank you.
有信也无信，大家看卖啊。哎呦，敢若怪怪的，对你也无阿婆。啊，门无关，对你也阁无阿婆，一个小妹阁无去。啊好啊，这个规身躯臭臭，无法叫起。乡亲人来不敢报，上海的人也不敢本来半座炭当作是高级的，本来我们的棒棒当作是虎头炭。